有人问，公老虎明明比母老虎大了整整一圈，为啥公老虎却害怕母老虎呢？其实要论战斗力的话，它俩根本就不在一个档次。而公老虎宠溺母老虎，主要还是和它的习性有关。要知道，在动物心里，交配繁衍是它们的头等大事，而母老虎在选择配偶时是有绝对选择权的。每当交配季时，我们总能看到一只母老虎后面跟着许多追求者，而这些公老虎为了得到交配的权利，也会想方设法讨母老虎欢心。试问这样好不容易讨到的老婆，公老虎能不宠爱吗？那从小带大老虎能当宠物吗？答案是不能。要知道，老虎天生就是独居动物，在它的眼里根本就没有主人这个概念。即使你从小喂养它，也只是把你当成玩伴而已，甚至会在某种程度上对你产生依赖行为。但作为百兽之王的老虎，成年后领地意识极强，再加上它重达1吨的掌力，很可能在玩耍时一不小心就把你给玩死。当然，公百万除外，毕竟连狗都打不过的它，估计早忘记自己是老虎了。